哦，零八这个哈，第一个横向，所以我在 Word 有没有？好，我的 Word 档里面，好，档案版面设定不用开啊，只要你们有的直接点哪一个，这个就好了。好，然后选档案版面设定，我改成什么？横的嘛，好，横的，好，横的以后呢，我们看这个题目啊，第一个，它要求做什么？键盘的重复输入延迟时间干嘛？最短，支援速度最快，闪烁速度最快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就选择开始。设定控制台，进来以后呢，在你的那个键盘这边去找键盘，有没有看键盘？有，点两下，然后他会跟你讲重复速度有没有？他设最短，然后重复速度最快，哦，OK，最快了，然后再来，有没有闪烁速度最快？有没有？好了以后，对不对？按 Alt 加 Print Screen。然后把它到 Word 有没有贴上？有没有？好，那你这个就表示干嘛？没有贴好哈，你没有贴好，重新来一次哈。你要干嘛？回到那个地方哈。你要注意到啊，我切回来哈。等一下啊，切好以后，我来看贴上。好，OK，这样好了。